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刚太着急了，又。好酸呀！第一次练都是这样的。嗯。哎，严老师对你真好。你看，全训练房里就他一个男的，他也要陪着你。他这个人啊，虽然不太会说话，但是心思特别细腻。 他昨天知道你要带我来上普拉提课，他自责了好长时间。他说他怎么就没想到做这些术后的康复呢？所以今天非得跟着来。这边请。好，我们的训练房呢在二楼，正好现在在上课，我带您上去参观一下。谢谢。好，大家辛苦了，今天做的特别棒。我们休息十分钟，十分钟以后我们继续。啊，谢谢，谢谢。 累不累？不累。喝口水。看你练的还挺开心的，没有不舒服吧？嗯。放心吧，吃得下。我去一下洗手间啊。这间呢是我们的普拉提大器械区，里面正在上课呢。这间是瑜伽区。里面这间呢是我们的普拉提核心器械区。 环境真不错，我能看看他们上课拍几张照片吗？可以，嗯，您先看，有需要您再叫我。好，谢谢啊。茉莉。哎，严老师，我看你练的挺好的，你是经常练吗？没有，我平时都要带娃，就是偶尔练练。哦，啊，我看这个动作也不是那么难，如果管用的话。 我想学学，和丽月在家也可以练。哎，其实你还特别适合练普拉提，你不经常画画需要站着吗？啊，就是会腰肌劳损，对吧？对，对。普拉提刚好能放松腰部肌肉。那太好了呀！你能教我一下吗？哎，我不行，待会儿教练来教你。没事，你教我几个基础的，我先试试。我刚刚看怎么，这个就好。那严老师，你要不然先别在这儿，但第一天我给你示范个简单的动作吧。行，只要你在家也可以。 双腿锻炼这儿，然后一条腿往后撤，这只腿往上面，手，好，然后收紧核心，这样发给太极。一二，起，怎么样？哎呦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事吧？刚太着急了，又。